哎，美女，上来就点赞呀，请你看彩虹。祝你好运哦。今天咱们就来一个超大五彩爆爆奶拉皮。哎，先给它倒进去，还有个紫色呢，快！嘿，红黄蓝绿紫，宝子你最喜欢哪个颜色？接着倒上烧好的蜡，给它刮匀。这手法挺专业，跟老大饼似的。这个还挺好看的，宝子们。接着咱们稍微等一会儿。学我干什么？好了，宝子们，咱们开始玩了。是不是太厚了？挺失败的。也不脆呀。咱们看看这5个颜色混一起会变成什么颜色？咱们给它混了吧，加速流我的宝。我觉得可能会变成大红色。你洗衣机呀，全自动洗衣机。这好像有点像那个珍珠奶茶的颜色。你等一下，冬天的第一杯珍珠奶茶送上。真挺像哈。给宝子们表演个鬼畜盖炮。好了，拜拜了，我的宝。